最近嘛，所多亲好朋友早安快乐。这段时间是咱慈天必胜公务员所提供的节目，咱收音机声调频广播网89.3做着播出。有需要服务，免客气，慈天必胜公的服务电话5916045，外观区多亲咱加05感恩。今是9月7日，嘛是天下日啦吼。天下日当做足侪代志诶，吼啊嘛会当，吼咱来讲啊，我都方向无对啦，吼啊今年东西南北诶这种啊，即啊咧方向无对，但是你足想要甲改一下，内底要甲改造，还是要甲创啥？用天下日，吼天无机，地无机，吼年无机，月无机，日无机，时无机，百无禁忌，吼这就是我们可以用天赦日。来做这些事啊！吼，来今日心情有较 OK 啊，来听一段好听，佫会感觉吼，爬起来跳舞佫袂歹吼，来听看麦。是循规蹈矩，命运总是
让人颠沛流离，磨平了倔强的脾气。观自在菩萨般若波罗蜜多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好，听这一段，听这段吼，听无袂歹吼，观世音菩萨。那我们就听一段就好。咱一般人的想法啦，吼，一般人的想法拢讲啊，我那最近吼，安尼运道拢袂顺，吼啊，哪会安尼？钱入钱出，啊，拢出的拢较大条，啊，入来较少。有的人吼，他会把这个问题当作是歹运。啊，最近咱咧拢袂顺，破财了。我很多时候你会把它这个破财，你都把它想着衰，足歹运呢，运道有够歹。但是反作用力安尼个邪道转来讲，破财会消灾哦。哈，破财会消灾，系啊，有个人是破财一条命捡倒转来哦，他是破财消灾。啊，有个人甲破财当作足衰，当作足运道足歹，吼，安尼歹甲偌歹，拄歹偌歹安尼，甚至于吼，我们想要去解除吼、哦、这么多的障碍，为什么？这个叫得与失啊，这得甲失吼，到底是破财是好还是歹？有时啊是破财消灾。好，但是是看你自己的转念哦。好，有时阵，咱定讲遇到什么代志，你要去转个念头，转个念头破财，你把它当作是消灾，也许捡到一条命回来。好，迄个破财捡一条命回来。好，这嘛是会使这样子的想法，破财消灾哦。得甲失吼，这两字。一定要平衡哦，有很多人啊都不能平衡这两个字，就带出来了很多很多很多的痛苦。得到各种财富跟东西的时候，这叫做得哦。我吼最近去跋筊，赢真济哦，啊是讲咱即嘛有两种失啦，一种失就是去以博弈啦。好，不然就是被骗了。好，啊料，啊囝料，老母嘛对咧料，为什么都两个拢贪变贫呐？好，这种的了钱是咱的贪心了钱的，这都未消灾哦。是你的贪念，人家你讲好，我只嘛家你得一度吼，哦，你会当赚偌济？好，这种的这叫做贪念，你用贪念都未当破，未当破灾哦。袂当消极哦，还佫有另外一种，就讲是安怎是安怎，我会去了这条钱，这条钱是安怎了，唔是跋筊了的，唔是投资了的，这种的破财，它才会消灾哦。这种的破财才是会消灾，真正破财消灾。吼、哦，这就是咧讲人的运数得甲失，得这两个。你一定要有一个平衡感，很多人都不能平衡这两个字，拢甲当作衰，吼、哦、运道有够歹，你就会带出来很多的痛苦。咱若得到各种的财富甲物件的时阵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得，吼、哦，你得哪，有时啊乐极生悲啦，乐极生悲，像你讲我去以博弈啦。头前互你赚啊，迄就是雕工用钓鱼互你，互你赚，互你赚一挂了，伊就做落尾就拢阁甲你夹倒转去。即种个叫做啥？失去了你的财富，也失去了你的运气，迄叫做博。我甲你博，就是博啥？博赢我个嘛，博输你个啊。博弈即种个就是博，博足球嘛是博。博什么什么叫拢是博，吼、哦！啊，那用诈骗集团呢？你就是为着一己贪，所以你才被骗得起。你若未为着一己贪，你何会骗未起？
都敢那真讲一个敲电话，讲甲讲啊，你吼、哦，我遮吼、哦，我遮是好买邮局啦。啊，恁翁吼伫遮寄足侪钱了，吼、哦、啊，你哪唔来领转去安尼啦？我讲阮翁伫好买邮局寄足侪钱哦，伊讲嘿啊。啊你！你吼、哦，那人无法度好来领吼，无要紧。你甲你的簿啊，吼、哦，啊，甲你的号码拢甲写写咧，我直接回归乎你。嗯，我都要他甲讲着个。我心肝底咧想，啊，这就正讲个诈骗集团啊！啊，你绝对唔通讲，阮翁吼，阮翁都四六七年啊，都要八年啊，伊会走去好买，青家都无够，阁有通拍官。起庙都起到头青目睭啊，对无？无钱都爱去，都爱搁去土地银行去摸出来用咧。要他有钱好去寄咧，好买好买的什么什么什么邮局啊？吼、哦，什么寄一批偌大批咧？什么几百？吼、哦，叫我讲，身份证号码给伊，簿号码给伊，吼、哦，安尼伊直接就会甲回过来。嗯，我都要他甲讲着，讲我讲吼、哦，你即马一个装笑的啊！我讲你现在一个装笑的吼，电话紧挂掉，无我报案咯。但是咱足侪人会因为安尼去互骗你哦，真正你号码就互伊啊，吼、哦，身份证号码嘛互伊，你的簿的号码嘛互伊，等候恁翁寄伫遐去调，伊就要甲你回转啊，互你。伊讲哦，恁翁唱西客唱伫遮唱偌久啊？啊，我是邮局呢，我叫甲你讲，你无紧来领转吼。哦这条钱啊，当然叫政府没收的哦。吼、哦，心肝底想讲，阮翁当遮牛，吼、哦，佫会提遐寄寄定期的。吼、哦，安尼无较紧对无？念念好伊啊，安尼即马逐工就对我入簿啊，入看钱会来无？卖戆啦，换你的簿底钱拢抄了了，我袂解骗。这个叫做贪利，迄个叫做破财。有一天你破财了，你就把它当做什么？当作被骗了，安、啊、尼是戆人咧做诶代志。吼、哦，啊，你若有一天真正无代无志破财啊，吼、哦，拄着啥物代志啊去，拄着一项像有个人讲，哦，我一卡日啊吼，嘿吼、哦，十外万买了，啊，若无代无志吼，你洗面去讲着迄浴槽啊，砰者，即个石，咱即马挂诶即卡啦，即卡日啊破去。那就叫做啥，你知无？破迄卡夹啊！你讲你卡夹啊，买十万好啦，那叫做破财。迄卡夹啊破了后，你就甲捡起来，那叫做小灾。那叫做意外，你把你珍贵的东西弄破了，那就叫做破财。那个破财就会消灾。啊，你若讲去以博弈啦，去以什么啦，去用甲你骗你啦，还是讲吼、哦，人诈骗集团甲你骗你啦？你为着贪，迄种啊拢袂消灾啦。迄种是愈料愈多，你要把它当作是消业障吗？心态问题啦，破财不会给你带来痛苦，是因为破财受不了，自杀也很多啦。有的人破财，吼、哦、啊，忍受袂掉，因为破财破了伤多，家己走自杀的嘛有。确实啊，吼、哦、失的是什么？做咱人未晓甲这两项，你足宝贵的物件，佮要讲你踩伫遐，你看水的遐啦，互你买几十万啦，向阳砰一下去互破的，啊，你爱甲捡起来，吼、哦，破这项就是要破我的灾，就要消我的劫，你就不要在那边怨了。哦，这偌贵嘞，吼、哦，这阵啊买偌济钱嘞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先来叫破去，无拄好叫练倒落来，迄种的。那些拢是叫做啥？破财、消灾，吼、哦，这个这消业障的吼，的心态吼、哦，破财心态，你爱分得清楚呢。吼、哦，啊，你也去用怪迄种，迄拢无算哦。吼、哦，迄种啊，你了搁较大条嘛，无算破财消灾哦。通常有这种情况呢，有一些人在寿命上有一些障碍，吼、哦，家里面也破了财，啊，这个障碍就是破除了。没有问题的吗？有时候是真的有问题，不是没有问题。好，这就是你就是爱知命。好，所以有一个喇嘛，他非常喜欢一种宝物，
以前是用瓷做的碗比较珍贵，好，瓷碗啊，好，比较珍贵。但这个碗呢，好，有一天它得了非常非常严重的病，而且是越来越严重，大家都觉得说这一点他熬不过去了，他自己也觉得熬不过去了。有一次呢，不小心啦，把那个瓷碗呢，哦，打破了，那个碗才破去啊。第二天呢，哦，啊，身体他也总要慢慢啊好起来，攻破那个肥啊碗。那个肥羊碗是他心肝底最尊贵的，他觉得是最尊贵的东西，他很爱惜那个瓷碗。但是有一天瓷碗破掉了，第二天他开始慢慢身体好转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哦，这叫做啥？破那个碗，那个碗讲很贵的买的，啊，破那个碗叫做破财，就换了一个命，就换了一条命。破财很多时候都是出了很大的障碍，所以破财的时候不要觉得哦，我悲哀啦，我是我安怎。假如你没有破这个财，有可能你今年会遇到很大的灾难，反正命就判给你。破了财，命就保住了吗？祸兮啦，咱的五官，吼，啊，咱的四肢。无因为安怎，好，即种种的情形啦，好，通常啊，不要觉得不好，失去的东西可能是你在处理的障碍，你太爱了某种东西，也是一种痴啊，所以讲吼，迄个金碧峰嘛，金碧峰伊走坐禅，坐甲蹲去啊，迄个灵怎啊蹲去啊？进避风一个跋，好，伊上界爱迄个跋，啊，即马遐小鬼啊，就去啊要掠进避风，啊，即马进避风呢吼，啊，已经遁走去啊，伊掠袂到，遐小鬼也掠袂到，但是遐小鬼啊，知影讲进避风禅师他很喜欢的那一个钵，他就把那一个钵呢吼拿来甲讲啊，轻轻叫安尼，好像要被他摔破一样，进避风抵挡不了。欸，又把那个灵又灌回来了。伊讲：“吼，你搁走，为着迄个金碧峰去后遐，去后遐鬼拢掠掠咧，就是要甲掠断去。”哦，伊讲的吼，伊怎啊煮迄个波，怎啊甲弹掉？哦，甲弹掉，金碧峰搁缩一下，伊搁走去啊，遐鬼又搁掠袂到，就是安怎？因为伊迄个宝贵的物件，他不想要了，你以后也抓不到我。因为我的灵会当脱啊，我会当脱我的身躯，我的灵会当脱走，所以恁这小鬼你要抓我，吼、哦，人讲要抓金碧峰，哈，迄无遐简单啦，啊，就是敢那讲，今麦咧讲啊，这个故事同款，啊，人一直咧破病，一直咧破病，一直咧破病，迄、那个碗破了后才身体才豆豆好，本来会死才无死啊，所以破财不一定是不好。大家一定要知道，哦，心态要平衡。心态平衡了，如果不动了，你这个时候看你自己，你就会看得很清楚。做很多的什么样的事，你就会明明白白。好，要不就让世间八法困扰你的时候，你做事情自自然然会偏斜啦，也歪掉。你的决定不会正确，心态平衡就是这样。这就叫做心态平衡，吼、哦！啊，讲这是要让咱的道亲知影，讲破财消灾，了钱消灾。啊，看你用什么，你用什么态度去看你了钱消灾，吼、哦！真正的了钱消灾，无关系跋筊，无关系迄落，吼、哦！这所有的投资，这拢总有算啦。啊，你那是关系投资，关系吼、哦，咱本身，吼、哦，为着去。以下博弈，为着人甲咱骗，吼、哦，咱为着要赚搁较侪钱，你去损失了遐钱，遐拢无算消灾啦，遐算贪便便安尼尔，好、哦，这个就不算。那昨天呢，没想我讲要停止供销，意思我唔是停，唔是讲停止供销，我讲的简略，恁的咱孙兄叔这有甲反应啊，我知道。
啊，打电话的也很多。哎呦，每个礼拜六共修，我们的习惯了，为什么不共修？共修照常，好，易经照常，我不讲课，我讲课要停止。共修可以来共修啊，但是我讲课要停止。为什么我讲课要停止？有我的原因，我不想讲的原因呐、啊，嘿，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礼拜六还是可以共修啊。礼拜六你要来共修，也有人带你们共修啊，嘛有人带同恁共修，易经赶快照常上课，就是郭梅香不想去讲课，安尼俩。那我不想讲课，也有我自己心里面的问题，好、哦，我现在再调整一下，安尼，所以我礼拜六不讲课，共修照常。一切苦而舍利子，缘起缘灭，不生死，不垢净。一切随缘，回头看是空明。念天下苍生，众生皆不渡。照见五蕴皆空，造化尽。莲花宝座，参透后世平静。孤魔无常，妄俗世的性命。大智若愚，大巧若拙，万法自然是心境。人生最好的时光，永远都是当下。当下，这是最好的时光。昨啊，昨已经过啊，今日呢？今日呢？哟，今日是天气好歹，还阁是今日的天气。就是说，人最好的时光，就是伫当下。有足侪时阵呐、啊，咱看到吼，太透反而不快乐。还不知道装疯卖傻，放空脑袋比较好。哪会当安尼装疯卖傻吼？安尼放空脑袋，我像安尼，像安尼是袂歹。我们一直在用什么样的方式在生活？
所以讲吼，有时说啊，给同道啦祝福啦，还是怎样啦，都可以。但是，咱呢有足济种问题吼，你有你的想法，我有我的想法，吼，这个想法有时很难去沟通。想要讲很难沟通，哎，你想的对，你认为他想的是对，我想是对，哎，就不一定，安怎巧拢巧未好啦。所以咱即马看清楚，讲明白啦，吼，不喜勿看，吼，别说了人家七七八八，不要久。有时候啦，我们吼有很多跳脱束缚来说的一些乱象，有乱象无？有。咱即马今日咧宗教界煎熬啦，吼、哦，我从不懂到懂啦，吼、哦，也三十几年了。当宗教呢，吼、哦，已经三十几年啊，我承认，我也接触了很多，吼、哦，啊，接触了很多很多很多，吼、哦、的信众大德，吼、哦，也接触了很多高僧。也接触了很多哈、哦、上师师父，哈、哦，慈天毕生公呢，上师师父他们也都会来供，好、哦、结缘，啊、哦，出家人也会来供结缘，哈、哦，尤其是金刚禅师也会，啊、哦，咱讲请安山啦，请安山，好、哦，哎，就是讲佛教有佛教的哈、哦，啊，有的来讲是净土宗啦、禅宗啦，哈、哦。啊，密宗啦，吼，啊，密宗的师父也会来结缘啦，吼，这就叫做讲，在宗教界，吼，也打滚了三十几年啦，吼，我也承认了，人跟人之间真的是，吼，哎，有的人是来客气的，有的人客气的嘛，有的人足真诚的来跟你，吼，来跟你开讲的，吼，要讲一寡这。在道教来这边真的能分享的、哦、就是现在的道教这百花齐放、哦啊、灵修的太多灵机啊很多啊现在就乱七八糟的也一堆、哦啊、你在电视这样看、啊、就真的就是像 那神就像不输你们给搬布的一样的感觉、啊、你想爱他什么情形你就给搬什么情形较早神是坐轿的，还佫无够庄严的，对无？像咱即卖咧讲，大家嘛出巡，伊嘛是着爱佫较安怎轻啦，因为工具会重嘛，伊就用钉啊，轻啊，啊内底一尊笑山的神，安尼袂足重的啦。但是行路总脚会酸吧？会啊。大家嘛出巡，大家嘛是用轿嘛，你敢捌看过即卖？用囡仔的迄啰娃娃车，伫塞王爷，伫塞妈祖，伫塞观世音菩萨，即马换坐娃娃车。啊，所有的穿的，大家拢穿寡鱼迄组的，吼、哦，看要偌水就偌水，啊，姿势一百，啊，这敢无即马敢无乱象？宗教啦，前前后后看了那么久，吼、哦，啊，假的比真的还要多。啊，占十分之七，拢跳价格较济，真诶无几个啦。但是现在真的，他不会去装，他不会去装疯卖傻，也不要去把神当作布袋戏啊咧演，嘛未甲神当作歌戏咧搬。正确的，他们不会，迄只两三成，还阁有传统啊，剩诶拢无传统。灵机也好，灵家也好啦，即马占四五成，吼、哦，诶趋势。现在在网络看，你会看到你会爱笑。以咱个人的感觉啦，啊，即马足侪宫宫庙庙啦，都被弄得乌烟瘴气啦。原本很有灵气的宫，很清新，现在被搞了一团乱。一团乱是乱在哪里？老庙是观音一元会。有心为哦，无心为有人为，所有的权利拢管理委员会这样个，
遐神国干来样点点遐济尔，无机会去讲啥。为虾米？有管理委员会无一定有机啦，啊有机又有派系啦。啊你想咧，到底是要跳这派啊，要跳那派？跳到尾也怎啊花？有机好用，用甲无机好用，因为机唔敢跳。所以你讲到啥物叫做净土？哦吼吼，哪来的净土啊？基本上啊，吼灵机也好，灵感也好，吼都不考虑其他信徒的感受。我你表演你的，吼我的进程表演，吼仿佛这个地方，吼到底是人间的净土，还是神佛要修的净土？现在看不出来了。啊，借假乱真的一堆，吼演的嘛一堆。所以咱现在在讲哦，资深，你想要去得到好的地方，一个好的团体，一个好的道场，你想真正找到了，有不是没有，台湾是有很好的道场很多，但是要调整咱自身的气场，吼，啊要了解咱家己，咱靠前面已经行唔对的路，行足远的啊。吼、哦，啊，已经行足远个，你即马雄雄要叫伊静落，雄雄要叫伊好好啊静修，雄雄要叫伊开智慧啊，足难个，足难个，就很难呐、啊，去转回，这着真歹教。啊，所以有个人啊，困在蚊床顶嘛，佫爬起来直跳，暗时啊嘛，佫爬起来直跳，睡也睡不稳，啊，再来问讲伊是去卡着啊，毋是卡着。这就是咱家己的思想观错乱了。某个团体我们不讲啦，我们看到很多啦，吼、哦，啊，都逐工拢伫遐咧接驾啦，吼、哦，逐工拢伫遐，规工拢伫遐咧，吼、哦，足闹热的啦，啊，但是我们在讲啊，信徒诚心参拜，一看到庙方安尼，伊也是真正惊袂入去啦。为什么？都敢那有闹热了看尔，剩也无其他。所以说，这也是我们现在宗教有一点乱象啊。这一点乱象，你不把它调整好，那以后怎么办？以后怎么办？真的，很少有人真正想要去讲真正的道给你听啦。哦，那今天呢是初三。没想要来讲九月初三的九峰会第三日，咱要请都一尊神，叫做六尊仙君。初一甲初九，所有仙君会下降，伊会来考考你的元神不明。今仔日是六尊星，上好你卖去食羊肉，上好你卖去食羊肉咯，卖去食牛肉。上好你也莫去食姜母鸭，吼、哦。安尼呐，第九月初三天赦日嘛，九峰会第三日所敬贺是真人吼，即、哦这个六尊仙君哦，伊个圣诞。咱讲赞颂，吼、哦，是在三界有求皆有应的十方无愿不成情，就是咧讲六尊。六尊星，就是今仔日。好、哦、来考校，嘛是伊个圣诞日，伊嘛来世间考校。你个元神本命是六尊星，今仔日上好，上好啦，唔茫去食牛吧，啥物咧和牛三分熟的啦，吼、哦，啊是讲吼、哦、去食姜母鸭啦，吼、哦，啊是去食羊肉啦，吼、哦，大肉一直食，啊无就是有看到人家杀生啦，人家在杀生，这个都不要。六尊第三粒，好、哦，咱伫这个机名，哈、哦，紫微恒内日元宫内底，都伫阴阳，永滚生于下土，心烦昼夜，你处下于九天，不愿讲无愿不成，有灾一解，大悲大愿大圣大慈中天大圣北斗第三真人六尊大道仙君，今日第三天。
所以讲食九方斋，今日是第三天，三色调元，真人六尊仙君诞下降下之日，上好的甲上高的，上好甲上高的，吼、哦，这个人也本命守护神呐、啊，属老虎的跟属狗的，这伊你的守护神落来啊。哦、你的守护神下来了、哦啊、所以说今天如果若是说人 要有三合，想买跟想好跟想到算属于三合，属土属地、哦、属于本命北斗下降之神的救福，得福就是哇明仔了，明仔就是了，明仔就是、哦、咱说换咱的文曲星，好、哦，这就是咧讲，咱今仔日吼，本命北斗下降，求福得福啦，求财会当得财哦，流年会当顺遂，财路会当相通，有求必应，吼、哦，消灾解厄。今仔日阁是六尊星下降来甲咱加持，刷落去，今仔阁就是天下日，天下。咱要化解诸多不顺的灾厄，祛病延年呐，祈祷身体健康，时日为十方善信，吼、哦，一旦祈福的，就是今仔日，咱的六尊星。安尼甲咱讲，你就知影讲九方会，吼、哦，九方会就是九月初一甲九月初九。安尼甲咱讲清楚了哈，很清楚了。啊、咱如果说我们 在人生当中你不相信星君，那我们也没办法，但是没想将我捌的将我知的要说给你听。听一地就好了，我说人、啊、一旦经历到不想说话，也不想争辩，也不想巴结，也不想讨好任何人，失去交友的兴趣，失去聚会的兴趣，
变得越来越沉默，甚至连逢场作戏都懒得去。希望独来独往，那么你就悟透了人性，看透了人生。开始演那古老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叫做历练。少年的时阵，为着生存啦，为着工课啦，为着生活啦，不得不说不情愿的话。家你抱嘛，家你抱，家你塞奶嘛，家你塞奶。为什么？为着啥？为着你来听我，为着我要赚钱。但是如果若是讲做到五六十岁迄个时阵，你感觉无需要阁像以前安尼讲话，一半不是真实的，是要讨好别人的。你讨好别人，人家给你好处啊。好、哦，这就是叫做你还未悟透人性，你还未看透人性。当你看透人性、悟透人性的时阵，你这支嘴就无爱怎，无啥爱讲，无啥爱讲。为什么？讲也没用，也都有一种失落感。讲嘛无效啊，迄个时阵，伊就会惦记自己未爱讲啊。为啥也未爱讲？因为度也很难。年轻的时候为了生存，什么好笑话你嘛讲，什么奉承的话你嘛讲，为着生活不得不讲，唔情愿的代志嘛着做，无情愿的代志嘛着做。见到未介意的人，伊嘛要维持着这个关系，这个苦啊，根本不适合自己。但是为什么要强迫自己，让自己？这就说哇，咱做人哪就做到安尼，做到这无品，为着要甲你提订单，还是为着要啥？我就安尼处处示好，吼、哦，啊腰安尼有够软，为着要甲你拜托一项代志，腰有够软。一直维持那一种吼，刚才讲那对一个革命苦安尼话，那这样的人哦，到尾啊吼，伊也会悟到啊，看透迄个人生啊，啊你要叫伊讲话就难啊，因为这些圈子绕太久了，根本不适合自己啊，没必要强迫啊，免得让人家尴尬，也恶心自己。感觉家己足恶心的啦，人生在世不如意的事情太多，但是叫我们说每一个人要多点耐心，好多一点点耐心，不计较，不强求，不争吵，远离消耗自己的人事物，远离消耗你家己的人事物，顺其自然才是最好的生活态度。哎呀，不为好，人讲不为别人，也要为自己。但不为事，不可以这样做。就敢那师兄师姐讲的，唔通放杀这灵仔囝，我无放杀灵仔囝。电台我照常会讲，就是较无爱功课啊。好，因为功课有互我失望，我就无啥爱功课啊。不为难，不为难，好，不委屈自己，不纠缠，不刻意。好，不刻意，简单随意才是最好的状况。这就是啥？这就是为什么？那个为什么就是很难解释的为什么？哎，好，所以有时阵停下来也是好处啦。好，互家己小夸。小可定静一下，还要不要？还迄个时阵再阁讲。在咱的全真龙门单功的进展层次，好，你可以分为次级单功，一转，好善浊，性光出现，为精，好为炼精化气，咱为着要炼精化气，百日直机。为着要让你练精化气，吼，一百日来着迄个基础，中级的单功，气遍全身，练气化神，
进修进功，就是话尽量卖讲，好、哦、进修你家己。高级的丹功是什么？炼神还虚，炼化心性，这就是叫做性命相修的第三个阶段。本来啦，这个礼拜六我有想要讲这段的课。我有想要把这段落去讲课，要甲恁教，但是我想想要看看，要爱的无几个，要爱的无几个啦，吼、哦，家己的学生也好，徒弟也好，要爱的无几个，要爱这个物件无几个啦，所以我就搁甲收起来，不要讲。炼化心性的性命，要双修到三个阶段，伫初级的单功。甲咱这个单刀修炼的准备阶段，伫咱卖讲咱前真龙门，吼、哦，就是咱的七真上界路尾成就的，吼、哦，咱这位真人库丁村，伊有留落来无？有，他有留下来。在前真龙门的历史传统中，师父要观察很多学生。要传授龙日的肾，好，咱讲这个巧啦，你要磨练呢，要磨练他们的心性，甚至于要磨练多久不知道，才会下手。你没有办法呢，你要去启发他的智慧气，开始正式修炼前真龙门，好、哦，这个单功无遐快，真正无遐快。啊！但是，既然学生都无介重要，无介重视这个啦，吼、哦，会话，那这都甲收收起来，好、哦，以后再阁讲。有想要讲的时阵，再阁讲，嘿。啊，那无想要讲，也阁无想要讲的时阵，真暂时这都甲收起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看，无几个足认真的啦，嘛无几个对强修足认真的。这我就感觉讲，我再讲再多也等于零，所以我就无爱去讲课啊。但是电台我会讲，电台讲我会讲较浅，我会讲浅一点的，讲浅，互恁听。吼、哦，啊要讲笑话嘛会啦，啊要拉些话我嘛会，拉低赛我搁较会。但是你学袂到真功夫的，就是一只。人嘛，来世间啦，讲轮回转世再投胎，灵有灵体无？有灵魂无？有。所以咱人若徛学倒歹，去互弄着，会记哩，一定爱去甲魂收倒转来。因为咱伫路边雄雄行好好，吼、哦、啊一代学倒歹咧死到精毛狂，怎啊甲你弄来？迄下你三门就听出去啊！啊你三门听出去，你一定爱。在那个所在，和弄到那个所在，你一定要去修魂。你魂若无修回来，你会半条命。为什么？过来就开始跟他破病尔。晚上惊吓，一直都是在做噩梦。安尼的时阵，你的身体就拢败落呀。一定要去叫魂。啊，你讲我袂晓叫，袂晓叫，你就爱找神处理。好、哦，啊，还佫有一项，有的人讲，俺阮家若真歹运。一年死一个，吼、哦，啊，搁阿未，甲对年又搁死第二个，安尼迄间有啥物代志？有啥物巧料啊？好做有哦。你若如果讲一年老的生死，吼、哦，了的阿未老的都阿未对年呢，中年人搁死，安尼话，你绝对一定爱做巧料啊，一定爱做假人，袂使讲一年死三个。那一年死三个，就是两个死啊，后壁迄个要轮到谁都唔知啊，迄就一定爱叫迄个法师导师甲你处理啊。好、哦，这个一定要处理。啊，咱即卖人，会啦，足够看网络的，啊嘛足够看手机啊，真够看网络嘛，真够看手机啊，但是唔知影生死问题，嘛唔知影骨头伫一堆。哦，这个很容易得到问题。一家伙若三个人拢破重病，
当时伫一年内底三个拢，那一个转去，第二个搁转去，第三个迄都爱带咧等啦。哦，这是爱甲恁讲，爱甲恁点互点互恁知影，这个问题一定要处理。好，啊，你若有诶唔知安怎处理，唔知安怎处理，就甲放了烂。啊，不管是厝内底都咧都咧采白，都咧叶白，拢咧叶白。安尼都唔对啊！有的人爱加温是安奈安尼，有的唔是加温，有的是因为迄个头一个歹运所带落来，遮就连续地落来啊。有时候家运会有这些问题，好、哦，我就讲捌想济，好、哦，但是嘛，就爱甲恁讲，我感觉无甲恁讲，我讲我良心未过，因为有这种问题的，我嘛是爱甲恁提醒，有一有二的时候。哦、一定要赶快叫那个真正会要用的法师把你做巧了，这样处理过第三个才不会发生、哦、这也是要提醒你们、啊、我们现在的人就是科技太过了进步，太过了发达，没想要去了解道教的这所有会真正会办的工作，有法度替你解的消灾，这个才叫做真正的神要为众生做的事。所以说灵灵体灵魂、哦、不要用形式的修行了，也不要再外求了，不要再往外求了，找个另外一个自己啊，还是你在听内心的声音，在呼唤你自己，认识自己的灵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那那灵体说佛灵佛身，有形自己的肉体，你却找不到自己；无形灵体在呼唤你，你又没办法跟他合体。啊，这个又更加吃力，有修比无修更惨。说人人有灵魂呐、啊，灵与魂是不同，有转世轮的是灵，但是有转过世的灵。跟你对天顶落来的灵又不一样级数，级数又不一样了、啊、级数不一样要怎么，当然级数不一样就你咱要先去了解嘛。所以说有时候主神为什么会先认识自己的弟子，让自己的弟子困、欸、咱说稳定下来、哦、那个机他才有办法调教。如果那这尊神跟你有缘，你爱替伊做工作，为着要稳定你的情绪，甲稳定你的灵性，无爱让你一世界一直弄的话啦，他必然啦，一定会让你知道。所以你若唔知影，伊玩一世界人讲啥，你就信啥；人讲啥，你就做啥。吼、哦，哎，师姐啊，甲我讲的话，我拢伊拢问我啦。问讲梅山，我住足远个呢吼，我坐车来，我要来找梅山师姐。我讲歹势呢，梅山师姐今日无得嘞。伊讲，哈无得嘞哦，啊不过我看到你那种足像梅山师姐了。我讲我梅山师姐很姐姐啊，哈你梅山师姐很姐姐啊，我讲嘿，因为我知影伊这个头壳内底是咧底，伊是底豆腐，唔是底浆啊。伊唔是咧低智慧，伊问诶，绝对是他哩母，他哩母诶，所以我就甲伊开玩笑。他问了什么都没有，一条是真正他要的东西。啊，这种灵都已经偏到用要位高啊底落呀！啊，你想咧？所以我就无爱甲讲我是梅香，我讲我梅香很姐姐，我甲伊足像诶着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都已经互带啊吼。真正讲诶，迄都差不多，唔知歪到位底去啊！我要甲调整嘛，调整未转来啊！啊，既然调整未转来，我就甲伊无熟悉就好啊。唔是我无自卑哦，是他没办法听我讲话。我只要讲话，他就在讲过去。他遇到什么事，遇到什么事，一直要听他讲故事。我无在咧，无一句话我都甲插会入去诶。安尼，我讲我冥想要创啥？我讲我冥想因坐坐啦。梅香今日无得请假，是安怎会安呢？
因为迄别人娶都娶到安尼啊，你即马阁叫我这歹性地的人，我甲你讲，你阁我甲你讲一，你甲讲到十外去啊，结果拢讲十三天地外，我哪有可能甲你讲？无可能啊！你要甲我增效，我要甲上增效的，所以这我就不可接受，我不可能接受，所以我就不爱甲伊讲话。这就是讲灵偏去啊，偏到这条形的啊！啊，你想呢？什么人有在甲调整倒转来？除了伊家头壳讲到阁清醒啦，啊，无拢足难的啦。那今天是天赦日，有人要倒来缴落去，已经有登记袂少啊，有要创什么也拢袂要紧，但是卖甲我讲54321的就好。来，今日因做回向，愿意今日所讲一切功德，回向所有的兄弟姊妹，世世安稳常欢喜，消冤解业心清净，身体健康在难敌，家安如意事业顺，得主合情功名成，所求事项皆如愿，身亡超生转安乐，法界众生第二苦，一出断正善因，今世非开何边缘，无量寿佛太上感应无量慈悲，感恩无量无量感恩，在这祝大家吉祥平安，再见，拜拜。